睡不着、啊、我不习惯睡外面，我会失眠。可是你上次在我家睡得还蛮不错的啊，是不是因为没有我在啊？你肚子饿不？我弄点东西给你喝。喝点热巧克力，就好睡。谢谢。小心烫。谢谢。好暖。我发现我每天见到你都会觉得比前一天更喜欢你，就好像现在我觉得我已经很喜欢你了，可是一到明天我一定会比现在更喜欢你，是不是很神奇？你在说什么？我准备了一样东西要给你。这是这条项链，是我好不容易找到的，就像我是好不容易才让你相信我是真心喜欢你一样，我帮你戴。你的表又响了。我的表会响是因为我已经在你心里了，对吗？